大家好，这里是小川看电影。本期我们来看一部美国的冒险片《六天七夜》。梦露是一个职场女强人，男友弗兰克浪漫且富有。弗兰克知道梦露已经很久没有休息过了，他向梦露的上司申请了两周的假期，准备来一场六天七夜的热带小岛之旅。但当二人来到机场，却发现包机公司的航班取消，临时指派了一架小型私人货机为他们服务。驾驶员奎因看上去和他的飞机一样很不靠谱，梦露不放心乘坐这样一架破飞机，想让弗兰克重新找一家公司包机。但一旁的奎因却说目前没有直达小岛的飞机，去港口搭船也得三天后才能到达。不得已之下，二人只能将就。与他们一起同行的还有一个身材火辣的女助手。不久之后，四人顺利抵达小岛。晚上，弗兰克提醒梦露，今天是他们第一次相遇的纪念日。在这个重要的日子里，浪漫的弗兰克向梦露求婚了。第二天，沙滩上的小情侣正享受着难得的假期。突然，梦露的上司打来电话，工作上的急事让上司焦头烂额。他现在唯一可用的人只剩下梦露，其他人员已经赶往梦露附近的城市待命。上司急需梦露腾出一天时间完成这项重要任务。在上司的强烈要求之下，梦露接下了任务。为尽快赶赴工作现场，梦露立刻找到奎因，花重金包下了他的飞机。弗兰克对梦露的行为颇有微词，但又阻止不了这个视工作为生命的女强人。奎因的助手今晚有表演，不能随行。弗兰克也气得不想跟梦露前去，所以只有奎因和梦露二人上路了。却不料半路遇上了雷雨天气，奎因不敢冒险，立即掉头折回。途中闪电恰好击中飞机，导致无线电损坏。为安全起见，奎因只能就近迫降。终于，奎因发现一座小岛，但落地时却意外撞上石头，损坏了飞机的起落架。现在这对孤男寡女算是彻底困在了荒岛，手机没信号，无线电被劈坏，飞机也遭受重创，无法起飞。庆幸的是，他们还有一把信号枪和一发信号弹。这边，弗兰克和女助手同时收到伴侣失踪的消息，赶紧雇了搜救直升机四处寻找。荒岛上，二人在丛林中找到了水源，突然冲出了一头猪，把梦露吓得掉进了水里，裤裆还钻进了一条水蛇。好在关键时刻，奎因出手相助。随后，奎因打了只孔雀，解决了食物难题。这晚，二人吃着烤肉，喝着椰汁，安稳度过了荒岛上的第一天。隔日早上，梦露看到空中有飞机路过，然而奎因却抱着酒瓶睡得很沉。梦露死活叫不醒奎因，便拔出他腰间的信号枪发射求救信号，但万万没想到，奎因一个转身勾住了梦露的脚，导致信号弹射偏到了旁边的树上，最后的希望彻底破灭。被惊醒的奎因顿时火冒三丈，可梦露却指着飞机说都是奎因坏了大事。望着天上的飞机，奎因气炸了，因为高空中的那架喷射客机时速600公里，可能连核爆炸都看不到，更别说小小的信号弹了。没了信号枪，他们只能在天黑前爬上山顶，看看能不能找到其他办法。途中还掉进裂缝，差点喂了蝎子。奎因推断他们当时被风吹到西南40度，所以这座岛上应该有座无线电导航信号塔，只要爬上山顶关掉信号塔，肯定会有工作人员前来维修。黄昏时分，他们终于爬上山顶，但什么也没看到。奎因掏出地图才发现他判断错了位置。一筹莫展之际，二人通过望远镜看到远处有艘船靠了岸。他们兴奋地跑下山，回到飞机旁，不停歇地划着救生筏赶向轮船，但直到太阳升起还没到达。途中无聊的梦露突然八卦起了奎因的感情状况。奎因说他和女助手都是随性的人，随便玩玩而已。当初和奎因生活12年的妻子出轨了自己的好友，也是奎因生意上的伙伴。离婚后，奎因卖掉一半股权，独自一人来到小岛，买了架飞机，过起了简单快乐的生活。这时梦露看到又有一艘船靠了岸，奎因接过望远镜看到来的是一艘海盗船，吓得掉头就跑，但还是被发现了。海盗立即放出汽艇追杀，欲要杀人灭口。二人紧忙跳进海中，拼命游向岸边，但刚爬上山坡，梦露就已经筋疲力尽了。不得已之下，奎因只好让梦露先藏起来，自己引开海盗伺机偷袭。紧追而来的两个海盗被绊倒在地，奎因迅速发难，迅速打趴对方。不料还有一名海盗赶来支援，挟持了梦露。就在海盗即将开枪灭口的时候，梦露灵机一动，谎称他们有金子。他忽悠海盗说自己是珠宝设计师，他们坠落的飞机上有金子跟宝石做成的首饰。海盗一听能发财，立即压着二人去找金子。路过山坡时，奎因果断抱着梦露滚了下去。他们一路狂窜，却跑到了悬崖边上的绝路。后是持枪海盗，前是汪洋大海，跳海还有一线生机，落入海盗之手必死无疑。奎因当机立断，拉着梦露纵身跃下。海滩上劫后余生的二人情不自禁地吻在了一起，但梦露手上的订婚钻戒似乎在提醒着他们不能越界，两人只好悻悻作罢，继续逃亡。此刻共同经历生死的二人心中互生情愫。随后他们逃进深山老林，在树上看到一架二战时坠毁的海空两栖飞机。这晚弗兰克和性感女助理喝了很多酒，女助理非常主动，退下衣物要和弗兰克共度良宵，以慰藉他们共同的糟糕心情。弗兰克坚决不想背叛梦露，可他嘴上说着不要，身体却很诚实。
这边孤岛上的一对男女也渐渐暧昧起来，可最终没有捅破窗户纸，选择退而求其次相拥入眠。但奎因可睡不着，难眠的他抬头望向树上的飞机，突然有了新的想法。他锯下坠毁飞机的滑行装置运回海边，再用木架子将飞机拉扯扶正，然后把滑行装置绑在起落架上，一架水上飞机就这样改造成功了。不幸的是，还没等他们起飞，海盗就找上了门。这次海盗直接发动远程炮击，时间紧迫，二人也顾不上试验，迅速开上海面起跑加速。移动的目标让海盗难以锁定，一发炮弹也没有命中。此时飞机正快速扑向海盗船，要么成功起飞，要么玉石俱焚。在二人合力操作下，飞机在最后一刻顺利起飞。几个海盗只顾着瞄准目标，不知不觉竟把炮口竖直而放，飞机没打着，反倒把自己的船给轰成了碎片。高空中的飞机上，重伤的鬼影非常虚弱，他怕自己撑不住昏迷过去，便趁着清醒时教梦露驾驶飞机。度假小岛上，弗兰克和女助手始终未能搜寻到伴侣，还以为他们已经遇难而亡，正在为二人举行葬礼。葬礼刚结束，弗兰克扑通一声跪在神父面前，他懊悔自己犯了罪，对不起死去的未婚妻。这时梦露驾驶着飞机靠近了小岛，而奎因已经昏迷不醒。梦露边回忆奎因的教导，边操作飞机降落，总算有惊无险破停在了海边。弗兰克着急地爬上飞机解救未婚妻，可梦露却盯着奎因恋恋不舍。回到旅馆后，内心有愧的弗兰克试图辩解自己做了傻事，但梦露的心思全在奎因身上，一句也没听进去。这场意外让梦露爱上奎因，让奎因爱上了梦露，但奎因却说他不想改变现在的状态，他们本就是两个世界的人。梦露有他复杂的都市生活，奎因有自己简单的田园光景，谁也不可能抛弃现状进入对方的世界。道不同不相为谋，二人就此分别。机场里，弗兰克和梦露心事重重。突然梦露告诉弗兰克，要是两人彼此心中都有阴影，就不该结婚。弗兰克一把握住梦露的手，不断道歉，并承认了他和女助手的一夜情。看着梦露疑惑的样子，弗兰克知道自己说漏了嘴，他问梦露所说的阴影是什么。于是梦露交代了自己和奎因的事情，弗兰克倍感沮丧，本该是一场浪漫的旅行，到头来却丢了未婚妻。登机时，梦露犹豫了片刻，但还是上了飞机。与此同时，奎因赶到了机场，但去往纽约的飞机已经开始起飞。绝望之际，梦露却从登机台上走了下来。奎因说他觉得自己的生活太简单了，梦露说他觉得自己的生活太复杂了。到底谁会舍弃现状跟对方去生活，我们不得而知。最后两人深情地拥吻在一起，难舍难分。看到没，多年的平静情感还不如几天的生死冒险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